小鸡柔软，牙胶摇铃手抓球，可悬挂在婴儿车上，宝宝的哄哭神器。多方位锻炼宝宝认知能力，柔和护眼灯光，柔软牙胶材质，滑动珠子锻炼手指灵活性，顶部带有 BB 器，吸引宝宝来敲打。六大模式转换键，每个按键带着每个模式的音符音乐，让宝宝跟着音乐起节奏。脚机可上下移动，360度旋转，手抓球可左晃晃右晃晃。手抓球带有小镜子，宝宝可以透过镜子看见自己的样子，寓教于乐，在玩乐中成长。